能察觉到些无知蜜水的气息。小蔡，稍等，您里边请，请。肥羊来了，都下注了啊！哎，运气未到啊，客官，再接再厉。下局您定能暴富啊！再来再来，下注吧。来，等一下，让我来。不好意思了，继续啊。手气不错呀，继续继续。运气好的根本挡不住，再来。这有用吗？手气太好了吧。这金银珠宝和紫金石我就笑纳啦。不管这次下注多少啊，谁呀？这次你先开，来啦，1、2、3，天牌，我们又赢了。3、4，这不可能。慢着，你想想在我地盘出两千，那你是活腻了吧？我，哎，等等，你们这纯属不讲道理好不好？我可告诉你们，你们知道我老大是谁吧？你老大？谁啊？我老大，一怒风雷震，二笑沧海寒，三，给他三只猪，他能不端大，也去随便进，天也不沾身。李太白是也，他，反正我也就是替我老大小小的赢你们一些而已嘛。有事儿的话，找他。咱们该找谁算账啊？先把他们抓起来，抓住他们，走啊！我扰乱了时空和过往，来到你身旁，却怎么遗忘掉自己最初的模样？最怕你眼眸消散了微光，别再深沉的都快着点，别让他们跑了。仔仔细细的搜，本英雄在这附近。你在这等我。